教授，他是谁？为什么我感觉好像认识他？程明，你是我最尊敬的人士，我不希望你受到待遇。程明，你眼里不懂啥子，这是你刚挣脱的本性。但有时，你也要为自己的安全考虑。你是谁？这是什么意思？ 校友全都炸了，都在说经管学院的噩梦回来了。对不起啊，老李，什么意思？一个电话把我薅这儿了，难不成是您闹事的事儿？打个电话问问，能是什么事儿啊？于千秋，快站住！ 真不陪我去了，特重要一客户。咱们俩各司其职，互不干扰。不是，但凡是我找你，你都没空。最近反而异常关注那个纪委，你查出什么了吗？闭嘴。进。哟，马总也在呢。我是这个。进来。哎，好。哎，曹总。 我来给您送会议机啊。哦，我看着时间差不多了，那我就先下班了。马总，拜拜。等会儿，西北，你今天晚上加班，陪我去个地方。啊？我陪您去？是啊。哦。 你饿了吧？先去休息一下，我一会儿就好了。哦，好。嗯，很好吃哎。好吃吧？嗯。青青，我失忆的事儿，想必你也知道了。我们以前见过吗？ 见过，什么？啊，见过，我们见过好多回，啊，嗯。那李浅说，我以前对别人都很冷漠，除了对他最好。那他有没有说过我是怎么追的他？<咳><咳><咳>
去，慢点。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是不是这个青菜让你呛到了？我帮你吃掉它。啊，是您先追的李倩。但是具体细节呢，我问过他800回了，他都没有告诉我。哦，嗯。那他有说过为什么喜欢我吗？哦，对不起，我忘了你不爱吃香菜。哦哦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青青。嗯。哎呀，青青刚回来，你别盯着他问了。哦，嗯。对了，你今天怎么会想到去学校的？我想去以前的地方看看，能不能回忆起什么？怎么，想到什么没？我记得，我以前在学校好像没什么朋友，但是。但是。没想到自己的风评竟然这么不好。也没有很糟。对啊，宁老师，您为人严苛。言语刻薄，动不动就给零分，好多学生因为你拿不到学分只能退学，所以学生不喜欢你很正常吗？李浅喜欢你就行。饭吃的真累，快吃吧，别想了。嗯，我让你去查宁成明，你查的结果怎么样了？你从小到大一说谎就往右看，啊？说实话吧。爸，不瞒您说啊，我这确实是见到他了。我这纳闷呢，我就发现啊，他好像失忆了。这是，李俊，你给我找几个人，把他给我盯紧了，关键的要证据。失忆，我看你才像失忆呢。我以前究竟是一个怎样的人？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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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曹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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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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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曹总，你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来来，曹总，哎呀，我天，我跟你说，我还能喝。哎，好好好，好吗？喝喝喝喝。嗯，那个，曹总啊，你家在哪儿啊？我给你叫个代驾呀。哎，曹总。这可怎么办呀？齐伟，是吧？哎，李浅。放着我来。啊？怎么了？啊，对，就是哎。对了，有个东西要给你。嗯，这个给你，之前答应了你的，试试吧。
李浅，嗯，你对我真好。完了，好过头了。